它一上桌我就闻到了浓浓的、浓浓的榴莲瓦斯味啊！这个里面是什么？你知道吗？这里面是榴莲，榴莲炸猪排。哇，又夸张不？这个是 cheese 巧克力啊！这一次我们来到了热情之都高雄，吃一间刚开幕就造成超热烈讨论的一个日式猪排，因为他家居然有包着热气死与巧克力的炸猪排之外，还有口味超浓烈的这个榴莲炸猪排这两种极端口味，只能说老板非常大胆。另外他家当然也有招牌，就是炸牛奶四目鱼柳跟香浓的这个起司明太子炸猪排，也是很多人推荐。究竟口味如何呢？走喽！哦，外回好脆哦，一定必点。他家的这个唐扬鸡，Hello， 大家好，我是德瑞克。今天跟怡鲁还有贤祖，今天我们拍完我们就要回台北了，所以我们最后找的一间是这一间，我在 Google 上是他在高雄开，好像刚开没多久，可是就已经打响知名度，因为他很特别的是他有榴莲猪排，他卖的是炸猪排，日式炸猪排，但是他是榴莲炸猪排。另外一个更夸张，另外一个是 cheese， 很正常吧？他是巧克力 cheese， 他的台语怎么念？鸡丁咯，是看我们点这两个以外，我们也点他们家比较正统的，那个一个是明太子炸猪排，另外一个是很多我看网络上很多人都讲说他有一个叫牛奶鱼的唐扬牛奶鱼。对，一开始我们北部人比较不知道，牛奶鱼其实就是萨巴鱼。萨巴鱼其实是叫牛奶鱼，它是从荷兰那边传过来的。哎，知识型 YouTuber， 它是从荷兰那边传过来。然后他们有做唐扬，然后他们说是有加牛奶去裹在面衣上，所以它是牛奶鱼加牛奶面衣，所以吃起来听说奶香味很重。我们来试试看，走。好啦，我们的餐全部都到齐了。我们点了四个，这个是明太子炸猪排，然后这个是炸牛奶鱼，就是萨巴鱼，啊，这是很特殊的巧克力 cheese 炸猪排，再这个就是榴莲。它一上桌我就闻到了浓浓的、浓浓的榴莲瓦斯味啊，巧克力味完全不见了。这个里面是什么？你知道吗？这里面是榴莲，榴莲炸猪排。那榴莲因为我们整桌就只有他一路敢吃，那我们就交由他来吃吃看喽。哎，很大块哦，超大超大块的。上面是 cheese， 上面是撒 cheese， 然后里面是那个榴莲的那个果肉。哇，你看，跑，你看那个侧面，哇，好多哦，对不对？有吗？好 ，OK。你有他的榴莲喷出来，会很违和吗？还是啊？我可以接受。南洋风，像泰国的那种风情，好吃哦。啊，它榴莲是到底什么味道？是甜的，是不是？榴莲，就榴莲味啊。它是热的榴莲。讲干话。那个是什么？榴莲的果肉，是不是？哇！你看，你看，哎呀，这里面是巧克力 cheese 啊。好了，那换我啦。cheese 巧克力啊。试试看好不好？哦，外回好脆哦，是甜的巧克力还是苦的？你其实是好吃的，它其实巧克力不是甜，它是苦巧克力。你把它想象的是，气质是咸咸的，然后炸猪排是咸咸的，然后它再弄一点苦的巧克力，带巧克力的香味，所以它并不是苦甜苦甜，它是咸香咸香的。其实蛮好吃的，不而且我觉得它的外皮好脆哦，它的外皮超脆的，而且里面的肉是扎实。我觉得它的猪肉是蛮嫩的哈，它虽然是感觉是里脊，可是吃下去是很软嫩，这蛮好吃的。我试试看，一点点，我试试看果肉好不好？你干，你真的很没有诚意耶。还有老板在旁边。没有，我不敢吃。就像我不敢吃小黄瓜，如果它里面是叫小黄瓜炸猪排，我就边走。然后我来试试看这个好了，这个是牛奶鱼 milk fish， 就是萨巴鱼。哎呀，沾一下塔塔酱，吃了。炸的丝路。嗯，好吃的。像外面卖那个什么美式炸鱼柳啊，它那个里面都是很软嫩的那种，很像多利鱼。萨巴鱼是属于有肉质纤维的，很有口感。然
然后它外层那一层，我觉得它加的日式炸粉非常的香，然后里面那个肉是有扎实的口感纤维，配上它的那个有点甜甜酸酸的塔塔酱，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一个 set 里面还有这个陶碗蒸，然后生菜丝嘛，它生菜丝刚才旁边有那个那叫什么坚果酱，坚果酱可以淋的，然后这个是味噌汤，味噌汤看起来是红味噌，是红色的。我们来吃吃看这个，那感觉是清汤的那一种，高汤的，海鲜的，高汤做的。而且以前我们小时候啊吃蒸蛋都是配在白饭上，然后嘎嘎嘎嘎嘎嘎，对。这真的很像那个奶皮，哎、欸，好像它本来就是奶皮，是奶皮，好可爱。那为了拍摄的话，我要吃一下咸煮的东西。它上面你注意看呢，它是一层是 cheese， 一层是明太子，拍得到拍得出来吗？看一下，然后吃吃看。黄芥末，哦，那是黄芥末吗？黄芥末加明太子 ，cheese， 基本款。刚接下去的话是明太子的那个咸香鲜味先出来，然后它这个猪肉你不要看它好像看起来是干的，它是嫩的，不柴。然后加上完美的那一层酥脆的那个炸衣的香味，哎、欸，我觉得他家的猪还蛮好吃的。他这样一个包等一下多少？我们等一下看一下账单。点了一个炸鸡翅，还有大家推荐一定必点他家的这个唐扬鸡，鸡腿肉啊，它是鸡腿的肉，那唐扬鸡很好吃。跟大家推荐他家的这个超好喝哦。这个是好像是叫什么洛神花乌梅汁，喝下去就是那种浓浓的那个乌梅汁，可是它不会太酸太甜，然后还有那个洛神花的香气跟酸味，这个好解腻。好了，今天我们大致上吃的差不多，今天我们的账单在这边哦。总共的话，目前这样看起来是我们叫了四个套餐，然后配了两个单点，所以是一这边。1360，所以说基本上的话，一个人如果我因为我们叫四个套餐，所以如果是四个人来吃，一个人差不多是都在250到300中间，所以我觉得价格算是蛮 OK 的，就是正常的一般的价钱。那主要是我个人会很推的是它的那个炸牛奶鱼跟炸的那个明太子猪排，这两个我觉得很棒。那我刚才看菜单，很多人还有点一个是它是配一个汉堡排配一个猪排。对，那应该也蛮好吃。如果是男生，我会蛮喜欢吃那个。下次如果我有来吃，我会喜欢吃这个。好，这一间的话，我就介绍到这边喽。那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心里喜欢吃的猪排饭？好，那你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讲哦。拜。